哎嘿，hey, 大家好，又是我林可英跟大家分享的小故事。每个故事的开始都是有一天，有一天啊，这个小明国王呢，就啊想要招女婿，所以他就啊那个跟大家讲，如果谁可以把我女儿头上的那个苹果呢给射下来，他就是我的未来女婿。因为他本身是一个很喜爱这个设计的人，所以。 啊，他就在那边等了，然后就有一个人走出来，就拿了他的弓箭，就射了出去。哎，还蛮神准的，就把那个苹果射射中然后他他们就问他，哎，你是谁呀、啊？然后那个人就说，哦，我是 Robin，I'm Robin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啊那个再站出来也是一样的，把箭射了出去。哎。 也是蛮准哦，又那个大,大国王呢就问他：“你又是谁呢？”他说：“I'm h o y i <'m> 哦，OK，这个是在中国还蛮出名的，就是射太阳的那个几个那个那个人 h o y OK，然后第三个也蛮厉害的，走出来了。我看他啊、呃，那个信心满满的就把那个弓和箭拉了，射了出去。 然后，这次他把公主射中了，他的心脏。然后他走出来就说：“哦、oh,，I am sorry。”你喜欢这个啊？我们一期的这个啊小故事呢，请记得分享。如果你觉得你还有比我更好听的小故事呢，请记得把你的那个啊。 好听的故事，发到我以下的这个网址呢，然后我就会发这个信息给大家，跟大家分享，谢谢哦。哎，记得记得，请订阅和分享哦。